假如我是女人。我来杨百翰大学本意是学习音乐，以便将来有一天能指挥教堂唱诗班。但是那个学期，大三的秋季学期，我没有选任何音乐课程。我无法解释为何我放弃了高等音乐理论，转而选择地理和比较政治学，为何放弃了视唱，转而选择犹太历史。但当我在目录中看到这些课程，大声读出他们的名称时，我感受到一种永恒。我想尝尝那种永恒的味道。我听了4个月的地理、历史和政治讲座，了解了玛格丽特、撒切尔和三八线，学习了世界各地的议会政治和选举制度，知道了犹太人流散以及西安长老会纪要的奇怪历史。学习结束时，我感觉到世界的广大，很难想象再回到山上，回到厨房，甚至回到厨房隔壁房间的钢琴旁是什么样子。这引起了我的一种危机意识。我对音乐的热爱和对学习音乐的渴望与我对女人的理解可以兼容并蓄。我对历史、政治和国际事务的热爱并非如此，然而他们在召唤着我。期末考试前的几天，我和朋友乔西在一间空教室坐了1个小时。他在检查就读法学院的申请，我在考虑下学期选什么课程。假如你是女人，我问你还会学法律吗？乔西头也没抬，说道：“如果我是女人，我不会想学法律的。但从我认识你以来，你口口声声只谈论法学院。我说学法律是你的梦想，难道不是吗？”没错，他承认道。但假如我是女人，情况就不一样了。女人天生不同，她们没有这个野心，她们的野心在孩子身上。他朝我笑了笑，好像我知道他在说什么似的。我的确知道。我笑了，有几秒钟，我们达成了一致。接着我又问：“但假如你是女人，你的感觉和现在一模一样呢？”乔西出神地盯着墙壁看了一会儿，认真思考这个问题。过了片刻，他说：“那我就知道是我自己出了问题。”自从学期开始，我第一次去上国际事务课起，我就一直在想，我是不是出了什么问题？我一直在想，为什么身为女人，我却对女性化的东西不感兴趣？我知道一定有人知道答案，所以决定去咨询一位教授。我选择去问犹太历史课教授克里博士，因为他人很安静，说话柔声细语。克里博士个子不高，有一双黑眼睛，表情严肃。即使在大热天，他讲课时也穿着厚厚的羊毛外套。我轻轻地敲了敲他办公室的门，好像暗自希望他不要回应似的。但很快我就默默地坐到了他的对面。我不知道我的问题是什么，克里博士也没有问，他只提出了一些一般的问题：我的成绩怎么样，在修什么课程。他问我为什么选犹太历史课，我不假思索地脱口而出，说几个学期前我才听说了大屠杀，我想知道更多。你什么时候听说大屠杀的？他问。来杨百翰大学后。你们学校没教过这个吗？他们可能会教吧，我说，只不过我没上学。那你去哪儿了？我尽可能的解释说我的父母不相信公共教育，让我们待在家里。我说完时，他2手十指交叉，好像在思考一道难题。我觉得你该自我拓展一下，看看会发生什么。怎样拓展自我？他突然身体前倾，仿佛刚刚有了一个主意。你听说过剑桥吗？我没有听说过，那是一所英国大学。他说，世界上最好的大学之一。我在那里为学生组织了一个留学项目，竞争激烈，要求也非常高。你可能不会被录取，但如果被录取了，这个项目会让你对自己的能力有所了解。走回公寓的路上，我思考着该如何理解这次谈话。我本想得到道德上的建议，能让我作为妻子与母亲的使命与个人兴趣并行不悖，但他对此不加理睬。他似乎在说，先找出你的能力所在，然后再决定你是谁。我申请了这个项目。艾米丽怀孕了，过程不太顺利。怀孕的前3个月，她差点流产，现在孕期快20周了，她开始出现宫缩。身为助产师的母亲给她服用了圣约翰麦芽汁和其他药剂，宫缩有所减轻，但仍未停止。回巴克风过圣诞节时，我原以为艾米丽会躺在床上休息，但她并没有这么做。
他正站在厨房和其他6个女人一起过滤药草。他很少说话和微笑，只是提着一桶桶净栾树皮和一亩草走来走去。他安静的几乎让人感觉不到他的存在。几分钟后，我便忘了他在那里。爆炸已经过去了6个月，爸爸重新站了起来，显然他再也比不上从前了。他的肺部严重受损，在家稍一走动便气喘吁吁。他下半部分的脸重新长出薄薄一层蜡一般的皮肤，好像被人用砂纸打磨到透明。他的耳朵布满了伤疤，他的嘴唇变薄，嘴巴耷拉着，让他看上去像一个更加苍老的人一样憔悴。但比他的脸更引人侧目的是他的右手每一根手指都很僵硬，有的蜷曲着，有的弯折着，凑在一起就是一个粗糙的爪子。他能自己拿勺子，把勺子挤进向上弯的食指和向下扭的无名指之间，吃起东西来非常费力。尽管如此，我想知道植皮手术能否取得母亲的紫草和半边莲药膏的效果。人人都赞叹这是个奇迹，所以爸爸烧伤后，他们给母亲的药膏取了个新名字——奇迹药膏。我回家后第一天吃晚饭时，爸爸将爆炸描述为一种来自上帝的仁慈，这是一种祝福。他说，一个奇迹，上帝饶恕了我的命，赐予我一个伟大的使命，让我为他的力量作证，让世人知道，除了医疗机构，还有另一种方式。我看着他努力夹紧刀子去切烤肉，但没有成功。我从没遇到过任何危险。他说，我会证明给你们看，只要我能穿过院子而不至于昏过去，我就会拿起歌剧，再去卸个油箱看看。第二天早上，我出来吃早餐时，一群妇女聚在爸爸周围，她们安静地听他讲述自己生死徘徊时所受的上天的眷顾，眼睛闪闪发光。他说自己曾受天使侍奉，就像古代的先知一样。女人们看着他的眼神中有某种东西，像是崇拜。整个上午，我都看着这些女人，意识到父亲的奇迹给他们带来的变化。以前为母亲工作的女人们总是随意地走近他，向他咨询工作上的实际问题。现在她们言语轻柔，充满钦佩。她们争相想得到我父母的重视，场面颇为戏剧性。这种变化可以简单地概括为：以前他们是雇员，现在他们变成了追随者。父亲被烧伤的故事已经变成一个神话，他被一遍又一遍地讲给新员工听，也讲给老员工听。事实上，只要在房子里待一下午，肯定会听见对这个奇迹的某种讲述，而这些讲述有时并不准确。一次，我听母亲对着一屋子虔诚的面孔说，爸爸上半身有65%的面积是严重的3度烧伤。我记得不是这样，在我记忆中，大部分只是表面伤，他的胳膊、后背和肩膀几乎没有受伤，只有手和脸的下半部分是3度烧伤。但我没有告诉别人。父母的看法似乎首次达成了一致。父亲离开房间后，母亲不再纠正他的陈述，不再轻声发表自己的意见。他已被奇迹改变，变成了他的样子。我记得他还是个年轻的助产士时，即便自己有那样的能力，对待手中的生命还是那么谨慎，那么温柔。现在他身上的那种温柔消失了。耶和华亲自引导他的手，不会有不幸发生，除非那是上帝的旨意。圣诞节的几周后，剑桥大学写信给克里博士，拒绝了我的申请。竞争非常激烈。我去克里博士的办公室时，他这样告诉我。我谢过他，起身要走。等一下，他说，剑桥大学指示过我，如果觉得存在严重的不公，可以写信。我不明白他的话，于是他又重复了一遍。我只能帮助一个学生。他说，如果你想的话，他们可以为你提供一个名额。我似乎不太可能真的被批准去那里。接着我意识到，我需要一本护照，但是没有正式的出生证明就没法办护照。像我这样的人不属于剑桥。仿佛整个宇宙都明白这一点，都在试图阻止我这种亵渎上帝的去意行为。我亲自去申请护照，看到我那份延迟出生证明，办事员大笑起来。9年，他说，9年可不是延迟。你还有其他证明文件吗？有，我说，但上面的出生日期都不同，而且上面的名字也不一样。他还在笑，不同的日期，不一样的名字。不，这可不行。
你没法拿到护照。我又去找过这个办事员很多次，一次比一次让人绝望，最后终于找到了一个解决办法。黛比姨妈来到法院，宣誓了一份书面陈述，证明我就是我声称的那个人。我的护照终于办下来了。2月，艾米丽的孩子出生了，婴儿重1磅4盎司。艾米丽在圣诞节开始宫缩，母亲说怀孕结果如何全凭上帝的旨意。结果表明，上帝让妊娠26周的艾米丽在家生产。那天晚上有暴风雪，是一场山间特大暴风雪，道路封闭，镇上空无一人。艾米丽已经到了分娩的最后阶段，母亲才意识到需要送她去医院。几分钟后，取名为彼得的婴儿出生了，他从艾米丽的身体里轻而易举地滑了出来。母亲说他不是为他接生，而是接住了他。婴儿呈灰白色，一动不动，肖恩还以为他死了。接下来，母亲摸到了微弱的心跳，实际上她看见了婴儿的心脏透过薄薄的皮肤在跳动。父亲冲到面包车前，将冰雪刮掉。肖恩抱起艾米丽，把她放在后排座上，接着母亲包好婴儿，放在艾米丽的胸前，算是造了一个临时保温箱。后来他把这叫做袋鼠式护理。我父亲开车，暴风雪肆虐，在爱达荷州，我们称之为乳白天空，狂风猛烈地拍打着雪花，将道路覆盖成全白，就像蒙上一层面纱，让人看不见柏油路，看不见田野，也看不见河流，除了皑皑白雪，什么也看不见。他们在风雪中打滑前行，无论如何总算到达了城里，但那里的医院和乡下的一样落后，没有设备能照料这样一个发出微弱呜咽的小生命。医生说情况紧急，必须尽快送他去奥格登的麦凯迪医院。因为暴风雪的缘故，不能乘坐直升机，所以医生派了一辆救护车。事实上，他们派出了2辆救护车，第2辆为了防止第1辆在暴风雪中出事。几个月过去了，经过多次心脏和肺部的手术，肖恩和艾米丽终于将这个我称为侄子的小家伙抱回了家。那时他已经脱离了危险，但医生说他的肺可能永远不会发育完整，他的身体可能一直很虚弱。爸爸说孩子的出生是上帝的精心安排，就像他被安排了爆炸烧伤一样。母亲附和他说上帝用面纱遮住了他的眼睛，所以他才无法制止宫缩，彼得就应该是这个样子来到这个世界的。他说他是来自上帝的礼物，上帝按自己选择的方式赐予礼物。本章结束。